贾静雯节目畅聊往事，中视提供记者萧雨涵台北报道。贾静雯与前夫孙志浩育有一女梧桐妹，离婚后曾为争女开记者会，当时闹得沸沸扬扬，如今与修杰楷再婚，生下布布和波妞。她上节目首次松口，认了后悔自己的做法。贾静雯上中视改变的起点节目聊新书《假如幸福慢点来》，回讲起2010年与前夫离婚，开了争女记者会。她坦言，如果让我再从头一次，我想我不会选择用这样的方式处理。但她也替自己说话，认为当时已经超过半年见不到梧桐妹，实在无助又无奈。而梧桐妹也没有马上接受继父修杰楷。贾静雯透露，女儿在叛逆期时曾对修杰楷说出，你又不是我爸爸，为什么要管我。还好事后她在两人间做好沟通与解释，不然可能到现在都会有矛盾存在。